这间是，哇哦哦，这个风格的，这也很公主啊。看一下细节啊，你们觉得你们喜不喜欢？哦，还有孕妇枕呢，这里还有一个体重计，把这个放在床上，因为不想暴露。哎，这还有那个手机支架。哎，手机的，嗯，哇，这个是手机重度爱好者要用的。那怎么感觉是楼上的房间比楼下好？